把叶，它是用来洗头的大自然植物的洗发水，你们有用过吗？今天为了大家方便使用，已经把这个茶菇还有刺把叶呢，都把它磨成粉末了。你看一下，这个呢是我们的茶菇粉，货真价实的东西，纯纯正正头道压榨出来的山茶菇，把它磨成了粉末。这个是刺把叶，李时珍的《本草纲目》当中都有所记载。今天我们为了大家方便使用，已经把它磨成了粉末了，叫做刺把叶粉。其实用法非常的简单，每次洗头用3勺茶菇粉，再加上1勺刺把叶粉，把它装进过滤袋里面，用热水一冲一泡，油抽出营养汤汁就可以洗头了。简单方便和快捷，主要是没有硅油，没有香精起泡剂。如果说你们在每次洗每次梳有一把把的离开了，上了年纪就开始有讨厌了，这些来自我们大自然植物的洗发水茶菇和刺把叶粉，真心的值得你们带回家去体验去感受一下哟。